刚很不好意思，我忘记关到麦克风。然后呢，今天来参加这个大松的感想就是，很开心，就是因为我是第一次参加大松，然后希望在这边可以找到更多可以一起来共比的朋友。然后刚刚啊，有跟一些朋友聊我们的专案，然后也有一些朋友有上我们的这个共比区，然后来做一些分享。然后呢，这边的话呢，我有看到这个之前有一个工作人员有跟我说，就是可能我们的这个需要分工的这个主题啊，可能要做得更清楚一点。所以呢，我刚刚有就是稍微再整理了一下，就是在任务区这边，然后我们就是有目前简单的整理就是两个任务，就是Bot 的制作，然后还有就是去未来贴图的制作这两个区块。然后呢，就是要想要许愿，请大家来帮忙的部分，就是对建制资料库啊，或是对 制作有经验的高手，还有就是可以请大家一起来帮忙，我们想一些就是有关性别歧视的这个字语，还有回应等等的，都在我们的最上面的共笔区也可以进去做编辑。然后一些行销的部分，还有就是插图的部分。然后呢，我在建议的地方啊，有看到有人分享说，就是，在侦测关键字判断的部分可能会很常触发，例如说女生讨论裙子的话，但其实他并不是在说什么，跟性别歧视有关的，那只是相关的讨论，那要怎么去排除呢？那这个可以参考就是真的假的这一个专案来去做一个判断。所以呢，就是如果现场有这个之前做过真的假的专案的高手可以来指导一下我，对。然后还有就是问卷的地方呢，也像上次讨论的已经挑选好 CC 授权的方式，然后还有隐私权条款了，对。然后还有就是我们的这个共笔有跟我们回应说可以让大家自己化身成机器人协助做回复，这也是很棒的方式。好。这是我今天的这个心得跟大家分享，请大家再继续加入我们哦。谢谢爸爸。那我再贴一次我的这个共笔区给大家。好。哦，我看姐姐要在旁边，对吗？姐姐要可以直接讲，然后下一位 base 请准备好吗？